这是发动机降压器，这是油门，这是开关，这是车的电源总开关。往前推，车往前走；操作杆往后拉，车往后走。左边操作杆往左推，大臂升；往右推，大臂降；往左推，铲斗收；往右推，铲斗放。油温表、油量表、计时表，喇叭、风扇、灯一前一后360度原地旋转。